我吃小碗的，你把我当什么了？让我吃大碗的？你吃大碗。鸡蛋给我吧。你来点。哎呀，又被你套路了！哎呦我的妈！今天的菜都是我做的。我手机一天到晚响不停。忍无可忍啦！给你来点刺激！这回长记性了吗？老算了，不喊老弟了。凭缘分来吃饭吧。安琪，你叫我吃饭了？哎呀，这是大肘子肉啊，炒着就香。干啥呢？干啥呢？这孩子残疾呀！我吃，我做的。干啥呀？要不咱俩换？那不换了。我信你个鬼！
哎，你吃吧，姐。咋的了？我最近减肥。你不吃啊？不吃。那我吃了。那你不吃，那也不能浪费了。哎呦我的妈！那我吃了。吃饺子，拿筷子。挺好吃的，整个馅儿。嗯。那爷，你给我倒点姜汤呗，整个姜汤。大奶，来大奶呗。